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佳慧，我是预防医学教育工作者。我们就谈谈咳嗽吧。其实咳嗽是很烦人的事情，尤其是爹地妈咪看到他们的小朋友咳嗽的时候，咳着咳着咳着，很辛苦的把那痰吐了出来。其实别说小孩，连大人也一样。如果经历过这个咳嗽，也知道那种感受是不好的。其实咳嗽是什么呢？通过认识营养免疫学，让我了解到，其实咳嗽是一种普通的免疫反应。它其实就好像打喷嚏一样。打喷嚏呢，就是把我们鼻子里的毒素排出体外，而咳嗽就是把我们的肺和喉咙里的毒素排出体外。咳嗽其实很有效的清除我们呼吸过程中的疼痛，还有阻塞的物质。而排痰性的咳嗽呢，就是将这些浓浓的痰液排出体外。其实这些都是曾经被感染过的物质，它需要被排出体外。美国国家卫生研究所建议我们，如果患上这种排痰性的咳嗽呢，不应该使用咳嗽药来抑制它。如果滥用这些咳嗽药，其实会导致上瘾的结果。不过，专家其实建议我们，如果咳嗽呢连续了2个星期都不会好的话，而且又发生在儿童的身上，必须快速的前往医院，让专业的医生来医治我们。好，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你身边也有很多时常咳嗽的朋友，你可以把这个视频 share 给他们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